来看到这大部风势是扫过美国一路是这中南部转去甲美东地区，所以有那造成真侪交通事故，航空业有那取消这2000多班的这飞行机，这嘛有可能互受灾害地区这寡这日用品的供应出现了大欠缺。 大势落袂停，规个城镇拢白雪雪，有一部分的地区伊的积雪有30公分遐高，主要道路拢袂通，造成交通大乱，事故嘛真侪。伫个即个路边都当看到大樟树啊，还有电线拢去底歹去，当局嘛派出吐雪车来咧吐雪。 Try and make it safe as possible. If you can't stay in, try and stay in as much as possible. We'll do everything in our best power to keep the roads as clear as possible. 一场冬天的大风雪，内底有胶带雨水、大风，还佫有暴雪。伫个14即天，规路为美国的中南部升长到东岸，已经有4个州宣布进入紧急的状况，包含有乔治亚州、维吉尼亚州，还佫有南北卡罗来纳州。根据美国 CNN 的报道讲，到美东时间的暗时6点为止，有超过178000户断电，其中 北卡州的灾情上介严重，有62000户的人无电通用。As much as 8 to 12 inches of snow has fallen in some counties, and significant icing is causing trouble in the central part of the state. Conditions vary across North Carolina and are dangerous in many areas. 今仔26即天，上介少也佫有2800航班因为气候无好，过来甲取消去。就连大型货车嘛，伫个即个大势内底袂顶袂动。 毋但人员受到阻碍，连工厂伫即款的情况下，要补货甲送货嘛，拢真困难。原本伫欧盟克兰的影响，超市甲卖场的货品拢已经真欠缺，即马大势搁来咧算长，恐惊是会愈来愈害。也若气候专家讲，即波遮尔清冷的气候，伊影响的范围真大，会煞咧往即个俄亥俄的东边，还佫有纽约州的西边遐去。估计即场大风雪影响的范围的人数会超过8000万人。公司新闻，王碧文编译。